一杯热酒问长空，山河万里笑谈中，恩怨情仇皆消融。心归何处谁是同？寒暑经年几风光，金戈铁马笑长空。只愿此生化作风，吹散人间万古痛。此北京苍穹，今孤勇，今离人，今归舟。就算有3000个日月春秋，够不够饮尽这杯太平酒？下官临海卫葛强参见崔明府。葛县尉不必多礼，这是新任台州长史沈公，葛县尉见过。下官葛强参见沈别驾。这些金银是你献给九郎君的，请别驾恕罪。若非这些恶毒，只怕下官也见不到别驾。你是如何想到忠顺都的？下官身为县尉，福州战后，忠顺都奉军令安置于临海，其营房用度皆是下官一手操办。东南行营和朝廷兵部发往临海的牒文上，详述了该都于福州之战立功的经过始末。下官曾细细读过，忠顺都曾受别驾提调，别驾只要到了台州，下官找到忠顺都，便能见到别驾。见不到我，未必是祸；见到我，未必是福。别驾与台州官场上下有大仇，葛某知道这一条，便够了。都说葛县尉言语啰嗦，今日如何这般言简意赅？身在虎狼丛中，第一求的乃是存身。葛某若是不会装傻，只怕活不到今日。谁是虎狼？世家豪门是虎，上下官吏是狼。那葛县尉觉得是该先打狼，还是先打虎？都是山中猛兽，哪一个也不好打。是狼厉害些，还是虎厉害些？1对1，自然是虎厉害。可惜，大冲巡山，皆是独来独往；豺狼狩猎，却是成群结队。如此说来，葛县尉以为该先打虎。虎乃百兽之王，哪里是那般好相遇？可是狼群却不同，只要拿下了头狼，便是狼再多也可一鼓成器。正月15张安大会，九郎君会亲自宴请台州上下，届时魏司马和葛文学都会恭逢其盛。葛县尉会去吗？下官对宁海不熟，熟的是临海。
现为长一县之兵正服役，有多少可用之人？54个。靠得住的有多少？54个。你想要什么？认祖归宗。临海葛氏族灭之后，我便不再叫葛强，我叫谭强。古者300步为里。名曰井田。井田者900亩。公田居一。古者300步为里。名曰井田。啊，还有这么多！1个半时辰了，才抄这么点儿。阿姐，我想回家。你这说的什么话？阿娘阿舅在的地方是家，阿姐在的地方就不是家了。哎，快抄！这些都是临海快马送过来的丁级簿子，明日之前要整理成名录的。任你这般磨蹭千言，什么事情都让你给耽误了。姑娘，也不是小郎君懒惰，实在是太多了。台州5县，有名有姓田产在100顷以上的人家，少说也有100余户。小郎君只有1个人，便是将咱们几个都算上，3天3夜都不睡觉，也未见得抄录的全。可是抱怨也没有用啊，我们能等，那百姓又等不了。哎，要不这样吧，你把外面那些人手全叫进来，我们一起抄。不是小人们懒惰，此番随行的摆明亲卫，都是大王自亲从指挥麾下调拨的精兵，俱是些厮杀汉子，让他们拎起刀子砍人，眉眼都未必眨一下；让他们来抄书，却是连自家的名姓都未见得能写得周全。阿姐，能产而有诚心者，为士为能。三星县方士四房方回有土54顷辛苦，写好了。抄了1多半了，再有几个时辰就能全部录完。好法子。但这些书生抄抄写写尚且得用，却算不得数。刚刚找了2、3个有学问的，算了各处的祖产，错得有点离谱。无法，我来算，让阿佑来记。行。黄岩县严氏2房严胜言，有土166顷，又45顷3分。4房公镇，有土131顷，有18亩6分。黄岩县沈氏西房沈瑞卿，有土182顷，又61。
62。63。你他娘的聒噪什么呢？老子是做梦喝花酒的。你打什么岔？数乱了不是？60几了？提举，魏司马家门外围了不下300-400人。知道了。这些是刚梳理出来的丁级账簿，你差人快马送往宁海，教与九郎军亲戚。诺，来人。这许多丁级簿子送过去，郎君那边人手够用吗？郎君是做过东南行营官军容使和6州都转运的，这些场面应对起来并不为难。太行卫士，南北两乡16间房。哎呦，听仔细点，千万别记错了。太行卫士，南北两乡16间房，合计有田3821顷，又57亩4分。主公，请回吧。魏某此去必不负诸公所托。还请司马向九郎君请命，为我等做主。台州5县来年的赋税钱粮，都要着落在我等身上。这是一州的民生大政，不要说九郎君，便是杭州城里的大王和相公们，也万万不敢服逆民意，肆意胡来的。主公，请回。魏某告辞。告辞。别将，人已走。郎君那边真的不打紧吗？各县尉，这几日有多少大户没和魏伦、葛延平两家走动？117家。看来还是有明白人的，都是些中户人家，其中田产最多的是梁家和田家，各个房头加起来不过100石顷田地，还不及葛家的1/10。不打紧。陆彦珠，卑职在。让你的人吃饱喝足。郎君要收拾台州局面，决断大事，便在今日。中顺都，加油！咱们都头，赶下将令来。今晚有战事，我等当如何？愿为九郎君效狠！愿为九郎君效狠！愿为九郎君效狠！你真好。你不好，明天就是正日子了，你应该早点歇息的。我睡不着啊。你呀，就是心里头想的事儿太多了。其实也没什么好忧心的。
州城那边有沈兄主持大局，他可是正经梳理过一州之政的人，能谋亦能断，便是我自家，也未见得能比他做得更好。那就更没有什么可忧心的了。临海经营的这10几日，薛温他们都很忠心，哪怕真的出现什么小乱子，也不至于比我们在汴梁的时候更难吧？我就是爱瞎想。你说岳母大人要真是恼了我怎么办啊？他只要传下去一句话，那些旗子就成一堆破布了。你呀，就是太小看我阿娘和阿舅了。不要说他们本就不是那种小肚鸡肠的人，若他们真的恼了我，也不会拿我们黄龙岛几10年的信用、声誉开玩笑。那堆旗子，本就是一堆破布，一钱不值的东西。真正值钱的，是我们黄龙岛一言既出、生死难追的信誉。已经有6家船主打发人来岛上询问了啊。每年的旗子都有定数，今年突然闹了这么一出，这些老伙计都有些摸不着头脑，不知道是咱们改了规矩，还是岛上出了什么变故。总要有个回话的。信用这东西看不见摸不着，可在人心里比金银珠玉都要值钱。又有什么不好回话的？这规矩虽说是我们一家子定下的，却是万万不会一家子改了的，有什么好问？老船东们都在犯嘀咕，今年如此，明年呢？你也真是糊涂！咱们家只有这么一个闺女，今年聘出去了，难不成明年还要再聘一回？外人毕竟不晓得内情，许多话却又不方便与他们说，我总不能说丫头胡闹啊，所以这些都不作数了吧？谁说不作数了？这些都是我家姑娘出阁的妆奁嫁资。旗子货真价实，女儿更是货真价实，自然是童叟无欺，万万没有不认之理。干什么？沈别将，这是何意啊？陆氏参军陈康宁拿下！哎呀！罗强，下官在。自此刻起，由你暂行台州陆氏参军事。卑职领命。陆元珠那儿有消息吗？尚未。太慢了。某奉检校司空右卫大将军、内衙马步军都指挥使至台州军府事9郎军军命，接掌临海、宁海、黄岩、台兴、永安5县兵权节度。自此刻起，台州守捉10司以下没有某的将令，一兵一卒不得擅调。违令者，斩！陆都头，这不合规矩啊！曹守捉，某是副都头，不是都头。忠顺都的都头只有一个，便是9郎军。这州郡兵马皆归州衙司马节度。陆都头，你带兵营夜入营，既无勘核之符令，也没有卫司马的亲笔书函，只拿着这一张不知是真是假的郎君手令，便要夺这1州之兵权，这不是换防，这是谋反。
此刀是先武四王旧物，九郎君亲手赐予某家。曹守卓可认得？任你一张嘴去说，谁知是真是假？别动！都别动！还有谁不知道是真是假？嗨！愿遵都头将令。愿遵都头将令。副都头。这16名州县管理属组悉数罢了。州兵48个队，一共48个队头，共1332人，兵策令箭俱交进明白。多少人？1332人。 2000的兵饷让曹阳这小子吃了一小半，活该他死。我和48个弟兄下到队中去做监军，队头落瓜子了，莫要与他废话，直接砍了接上兵权。诺。剩下16个是中军之上。好。自此刻起，台州的兵马丁壮，务要牢牢握在都头和铁骑手中。 愿为九郎君效死。末将缴令。差事都办妥当了。州兵1331名，丁壮服役1826名，皆由末将及中顺都诸位虞候接掌。你调了多少人？可靠的人有多少？末将调了200中军，由16名中顺都弟兄率领，现在州衙之外听令。 拿着州府的公文，去将魏伦家抄了。末将领命，不得私藏财物，不得侮辱女眷，违令者斩。诺。葛强，下官在。葛家那里，你去吧。下官领命。 一个都别放过！上！这是干什么？这是狗血狂贼！你们要干什么？儿子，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大胆！尔等是什么人？放开！ 温柔了，松开！放开！放开！松开！这牙长出来了。你是葛强？于伯，麻烦你去后面，去跟二房的老太公和老太君说一声，就说当年被他们赶出去的五房野种回来了。
今日起，这便是你的台州了。也不知道今天这场大会，九郎君到底是何章程？不管是什么章程，咱们接着便是。今日就是要让他知道，他想要做事情，撇开了咱们这些人，台州五县，没几个人肯理会他。他这个知州变成了空架子。话虽这么说，可我这心里还是不踏实，总觉得要出什么事。哼！参见大王。今日上元之节，大王有教，功臣堂赐宴，与诸卿同庆。谢大王。古闻管子有云：“天行其所行，而万物备其力。”特颁明教，与内衙马步军都指挥使之台州市前洪处所请，置博弈务于台州，拜洪处台州刺史，提举博弈务促商路，广财货，恤民生。10担以下州级免往来赋税3年；10担以上、100担以下州级20税1；100担以上州级10税1。即前洪处任笔，恪尽职守，勉力躬行，以惠商贾，体孤致义，往成无为。主者施行。大王，海船之力颇厚，国中资用无有其疑。杭州博弈务开市多年，皆以11为税。张安通港恩惠过甚，海商为利所趋，彼处兴，则此处损。台州增益1分，则杭越之地便减损1分。长此以往，恐伤王都所书，累及国家财用。胡连公，臣在。顾得三军可还稳便？大王恩德所及，责备诸臣，三军将士干不消犬马之劳。袁相公，朝中诸卿绝路奉了，可曾有所拖欠？自从先武肃王开国以来，40年间，朝廷未尝拖欠任何一名官吏1钱俸禄，1粒粮米。只要诸君不造反，百官不生怨，王政之内少收几成商税，想必不致动摇朝廷根本。大王恕罪，臣总理朝廷度制，赋税之事，乃职守本分，故不得不提，不敢不提。我知道。
于上说，定是出于公心。故能祖宗印币垂至东南，却不能使百姓安居乐业。先有蓄力征量之恶，后逢豪强并土之灾，是故德薄之故也。臣等有罪。天子将东南托付于故，故可以负天子，却不能负黎民，不能负祖宗。泰州通港一事就这么定了。这是我钱家欠泰州父老的。好消息！好消息！九郎军军命瀛海通港了！瀛海通港了！右卫大将军，开祖仪同三司，内衙马步军都指挥使之台州市九郎军，传大王王教，于宁海张安港设博弈物，促商路，广财货，恤民生，10担以下州籍免往来赋税3年，10担以上、100担以下州籍20税1，100担以上州籍10税1。魏大人，魏大人，魏大人，葛大人，葛大人。下官台州司马魏伦参见九郎君。下官台州文学葛延平参见九郎君。把礼单抬上去。抬上去。拿下！这，九郎君，这是何意啊？会稽卫士800年的郡望豪门，世代高官厚禄，田土纵横阡陌，可你却犹嫌不足，还聚敛声势。台州5县贫户饥无隔夜之粮，税赋钱粮朝廷免了，可尔等却是不免。王教恩惠不能给予百姓，却肥了尔等这些贪暴强梁。本官奉王教出知台州，正是为尔等而来。九郎君，这是要杀富济贫吗？你若不犯王法，纵然本官金节在手，又岂能诛无罪之人啊？九郎君，下官冤枉啊！鲍仆子的后人，居然吃绝户，也是出息了。我乃朝廷的台州司马，你不过是知州。不奉王教，没有相府札文，你只能参我，不能杀我。也对，也对。此处毕竟不是军中，本官虽为大王亲弟，亦不能枉法杀人。那就扒了袍子，给我打！哎，九郎君，放开！放开我！
九郎君示意，打多少？只管打。好。九郎君，上官知错了，不要杀我。领郎君2人均已杖毙。抬下去。诸位，并非是本官非要与他2人过不去。我奉王教来台州，为的乃是兴王道之名，纾民生之困。兴业发财之事，官府素来是不能与民争利的，故此民间买卖田土，只要严守法度，朝廷向来是不问的。只是诸君，你们要知道啊，万事皆有度。若是违法行事，以借贷买卖之名行肆意兼并之实，钱财田土归了你们自家，可百姓的怨恨却归诸朝廷。逼反了这一方圆圆，到时候玉石俱焚，那死的可就未必是这1、2个贪官恶吏了。本官10日前传牒5县，请曾在台州营田司签了宝器的各家来赴今日这上元之会。营田司里有218份宝器存单，可如今只来了你们这些人。也罢，客不来，莫强求。既然来了的，你我便是有缘人。诸君，请入座吧。大王，来，喝点水。七郎君啊，大王已经3日未曾安寝了，每日就连半碗饭也用不了。这长此以往，这还怎么得了？多嘴。王兄还是早些安歇了吧。朝廷政务有袁相公和臣弟勉力支应，王兄便是辍朝几日，也不会误了国事。南塔那边定下的月款，礼部还是没有回奏。礼部的意思是，向查文辉降将放兵，2国在润州一线罢兵。王兄，王兄，庞同志，愣着干嘛？传统中原一个。到，王兄，快传！王兄。是要做甚呀？2位州府大吏就这么被杖毙当场，这位郎君也太过肆意妄为了。人家是皇帝，妄为了，你能奈他何？只是要逼着咱们这些人跳海不成，就不该听家里那些人物聒噪。明知是鸿门宴，还来自投罗网。那些大户怎么都没来？咱们小门小户，全族的土地加在一起也不过30-50顷，早知道就不来了。胳膊如何能领得过大腿？是啊，怕不是要将咱们一起捉拿了去问罪，却不知能不能赎。
禀告九郎君，黄龙社多艘商船驶来，正入港候泊。哎呀，我此番可算是偷了这2艘船出来。若真娘子诓了我，此番回去，我定是腿都要被我家阿爹打断了。蒋三郎，你与你阿爹第一遭来我们岛上的时候，上来就跟阿佑打架，那时候还算有点志气，现在怎么没胆了？那能一样吗？这2条船原本是要运蜜色瑶去扶桑的，如今被我调出来运了这些不值钱的稻米，这一进一出，最少没了3、5万银券的利益。我不过3、5年间没在海上行走，连你都敢诓我了，一张口，什么胡话都敢说得出来。你可不要坑我阿姐啊！蜜色窑，上林湖那几家窑口，一年总共才多少出息？你这一上来2艘船的量。再说了，回至建岳，把东西卖到扶桑，以后你还想不想跟我们吴越有往来了？哟，你们吴越？哎呀，我乱说的，阿姐，莫气。原本呢，运的是团茶，满打满算能有个3、5千的利便不错了。使君，稻米50万斛，皆已运抵本港。好，回去帮忙啦。几万里大江奔腾，几万里战马嘶鸣，几万里此情无声，几万里陌上花开。